为了串联五条港商圈发展协会甲西港地区欢迎发展协会特色商家来共同办理市集，带动周边的人潮甲商机。上午伫天坛特别办理记者会，宣布3月14号白色情人节之天，将一场新春开舞与神同行的闹热。其中黄伟哲嘛到场道宣传，甚至地上在新帽，希望替民众带来好运，有机会消费就抽到电动机车甲电视等大奖。台南市有许多的优质商圈，值得台南市民朋友们以及外地来的观光客朋友们一起来参与商圈的活动。在新的年度里面，我们除了去年台南购物节创下佳绩之外，我们在新的年度里面也会努力来推展这个商圈的活动。那台南因为由于台南大企业比较少，大多数都是小商家，那能够把商圈组织起来，然后共同行销，不但行销商圈本身，也行销了这座城市。我觉得其实就具有相当的台南特色，因此我们共同来参加商圈的活动。那将来市府也会全力来跟商圈来协助配合，希望把这个商圈活动办得有声有色。根据了解，其中5条港商圈的部分，到时同意路顶将70单的市集，所以商圈理事长后边开嘛表示，因第摆推出头晚仓鸡和昂、晚车仓和年档的抽奖，嘛希望予世界游客拢满满的祝福，嘛算是白色情人节之天，予大家浪漫。台南新闻管及何乔邦采访报道。